就是无偏无歪，就是中正独立，不偏不倚。真正重要的意义，其实有即款，就是讲，我无法搭一边，我台湾做我台湾的，我想这真有意义。咱青色的人，我感觉真简单讲，拢会到。咱色的人嘛免惊，对无？对吧？所以我感觉中立是真好，因为永久、中立、合理，这是咱台湾这个目前上好的一条路。咱古早前嘛咧讲，其一变至于鲁，鲁一变至于道，就是讲你齐就是咧经济袂歹，较早齐国真富庶，因为管仲的原理大家知，对啊，但咱希望伊后摆变做鲁国是讲有一个真理想的国家。对无？你有家己的制度，有家己的理想，后摆走向一个康庄的大道。所以其一变至于鲁，鲁一变至于道。咱毋茫就是讲咱台湾后摆无咧挖搭一，咱做咱家己东方瑞士，就是安尼。真正美丽岛就爱靠即招，即招才有前途。啊，这好的前途，咱青色的人拢到位，蓝色的人呢，毋茫伊。较早啦，我嘛毋茫讲，咱遮若是个朋友吼，咱无自私啦，对吧？台湾的前途袂使讲干靠前线，若是嘛爱用头来努力。哦，这我是今仔日比较做一个抛砖引玉啊，讲一个较无法无势，较歹势，谢谢。即摆感谢咱的周教授吼，各界的声音，咱嘛来邀请从各界的声音，咱的现在牧师嘛来讲一下，我过来介绍，我做介咱的刘国龙刘议员吼，咱的李天心，咱大理武方上关票的李天心，那个李顺良，李校长，欢迎哦吼，谢谢，过来请现在。刘议长会大家搞早，我是王信才牧师，是长老教会台中教会教社部的部长。互咱知影是长老教会以向的立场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台湾毋茫努力看咱家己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咱要行往一个台湾和平中立的路径。大先台湾爱家己本身努力到，咱家己本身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有这个主权独立的自主意识，咱才会当达到这个讲，咱要向国际宣扬，阮伫无论是平时也好，伫战时也好，阮无要偏中，嘛无要偏美，阮是维持台湾这个真特殊的文化这个地理的环境甲战略的位置，台湾永远徛伫遐。要甲所有的人诚做好朋友，诚做好厝边。我想这个长老教会，不管安怎，这是阮的立场。若用这个，阮家己徛伫遮，定甲咱生活也好，所有咱遮的前辈大家推动头前这条路，我是长老教会永远就是咱的咱这个我们的同国，我们的伙伴。毋茫台湾真正会当伫大家人的努力。用无共款的角度参与，虽然阮有当时一寡较明显的，阮不一定拢着每一个场阮拢伫遐，但是长老教会基本立场永远就是伫遮，所以无论中国安怎样，阮徛伫遐，无论美国甲日本安怎样，阮永远徛伫遐。教会界伫过去历史牺牲真侪人口，拢是徛伫，拢伫咧为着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所在。不容任何其他的强权来压迫我们。愿咱头前的路，大家人的理想会当成功，大家加油！来，感谢咱台湾我所永远的重力甲全世界各国每一个国家拢来做好朋友，即嘛法度确保咱台湾的安全吼。所来想要来邀请咱的议员来讲几句话，咱的赖家威赖议员。谢谢我们的苏议员有咱新会主持人非常，还有咱现场我们的科生议员，还有咱现场刘议员，有这过去开始很多我各个议员来请过。我先说一下，就是我们王老师王会长一刚我印象当中一刚我也个别长团，
然后老师打电话给我，嘉伟，我有一个什么，然后英语真差吼。老师，你讲什么？我听无咧。我讲我等你再看卖好无？老师，我真正听无啥清楚，因为半暝差不多10点多11点。但是我抑搁伫外口，老师真正我听无啥清楚，我互我等你看卖，我才来听你讲好无好？因为我真正听无啥清楚，所以我就回去了。然后回去了以后呢，其实我也没什么时间看，因为回家了以后我就睡着了。但是重点是，迄天我听就是最重要的一个部分，讲伊甲我讲，嘉伟，咱台湾爱中立，我就想说，台湾要中立，那我们台湾怎么成立？我们台湾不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吗？怎么中立？我是为因为阮是少年人，阮的印象当中，咱台湾是一个国家。我们是一个国家，我们的台湾从来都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咱的国家从来不能消失过，我们的国家不能被统一，咱的国家不能被统一，我们一直在努力的是，我们国家不能被统一，我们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然后反复看了很久，我终于懂了。好，我刚外走力研究很久了，我终于懂了。什么叫我终于懂了？瑞士是一个国家，奥地利是一个国家，瑞典是一个国家，哥斯达黎加是一个国家，但是伊是一个中立的国家，它是不去依靠任何一个大国家的国家，它没有特别跟美国好。没有特别跟英国好，所谓的没有特别跟美国好，或特别跟英国好的意思，或者是特别跟印度好，或特别跟中国好的意思是，比如讲，他不是人家的小弟啦，不是人细汉的，什么叫做人细汉的？就是讲人来讲，你爱行东，伊就要行东；你爱行西，你就要行西。大概是这个意思，这是我的判断，这是我年轻人个人粗略的一个见解，这是我个人粗略的一个见解，这是我一个简单的分享，这是我了解这一次我们所谓的东方瑞士美丽岛和平中立保台湾的一个见解。意思就是说，我们在这个部分上面，我们很坚持，有战争的时候我们不参与，我们主张。这个世界是爱与和平的，我们的国家是和平的，我们的国家是充满爱的，我们不参与任何的政事，也就是战争。那我们不去参与任何可能导致挑起战争或者是战端的任何的事情以及裁判。我们努力致力于和平的斡旋。这个大概就是我们。这个文宣上面都有写到的哈。那只要我们台湾人努力，只要我们愿意做，而且踏实的一步一脚印，可以拿出我们所谓早期到现在都还有的台湾牛的精神，拼死做予全世界的人来看，大家就会相信，咱有可能甲瑞士同款，而且我们台湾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地理优势。为什么？瑞士它还夹在其他国家中间啊，我们台湾四面环海，就往后的一个地理优势啊。我们是一个四面环海的国家，我们就是一个海岛国家，我们没有跟任何一个国家连在一起。在这样子的地理优势下，确实美国会烦恼，确实日本会烦恼，确实中国会想吃嘛。连这总控其他不得不佩服说，他是温少年人，他是少年，经验历练各方面都没有长辈的智慧高，所以喜多啦长辈今天李副总统提出了这个概念，中立的国家，安尼咱大家来当这来推动了以后，我们是一个独立但是是中立的国家，往这条道路上去走的时候，我们拥有了国家，我们也拥有了和平。谢谢。台湾咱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嘛是希望追求中立的国家啦，没错
所来吼，咱原住民的代表吼，叶小英叶会长，吼，你嘛来讲一个吼。谢谢啊，你来讲一个啊。来。他是台中市的原住民福利协会会长。好，我们那个在座的所有的长官，所有的贵宾，大家好。好，我是台中市原住民妇女会理事长叶小英。其实原住民早就不出草了，然后不出草代表说，我们本来原住民都是，不管你是阿美族、台湾族，因为我本身是台东的台湾族哈。那其实是目前台湾原住民总共有16族。那早期我们就是一个部落，就是等于是一个国家。但是我们后来其实大家都变成都可以通婚。那所以我们早就已经不出草，大家不管是哪一族，大家都是原住民哈。那我们本来就是提倡和平的一个民族，所以今天能够参与这样的意义，我想我们会发起更多的同工来一起做这件事情。我们是期望世界和平，不只是台湾中立哈。那我们就希望大家一起发起这样有意义的一个活动。谢谢。非常感谢叶会长哈。天星兄，我看你来，你嘛简单讲一下哈。安尼都好。好，高强。那我们来，咱是不是来请王老师、王会长来甲咱来宣读这个宣言啦追求和平共荣的这个宣言。